台积电这2天换楼啊，这个不但呢再创新天价哦，而且也带动台股呢一路飙升哦，连韩国都看傻眼了，竟然连韩国都说这个台湾怎么已经超前这么多了，怎么追都追不上哦，敏宽。第一个，全台湾所有的劳工，再来所有的股民，再来所有的纯股人，最近都没开眼笑。短短的半年，哇，天地不一样了。各位还记得4月，川普总统搬出那张毯子的时候，台股哇，那时候鸿海连续3天跌停板。可是各位现在不一样了，台积电攻到了1340块，鸿海攻到了221块，在双发动机的一个情况之下，台股冲破了26000点。来到了26247点，这个是收盘的一个新天价哦。那很多人会说，那后面怎么办？先跟各位说哈，你不用去想后面的问题，你先去想想看，你少赚多少钱，这个比较重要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一波刚好就是在从右期3、4年前跟各位谈 AI， 各位这一波大风向开始的。那这波的大风向，各位来到这个地方呢，已经快要开始出现了所谓的非常大的一个变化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现在这些大老板们钱真的多到满出来啊。辉达居然要投资 OpenAI 1000亿美金呢，然后 OpenAI 说，我这1000亿美金要给谁呢？我们这1000亿美金要给甲骨文，然后甲骨文说，那我这1000亿美金呢，我们再投给辉达买机台，所以大家钱就在那边一直滚，一直滚，一直滚，一直滚。那我问各位，他们钱在那边一直滚的时候，就是我要机台，我也要机台，我也要机台，每个人都订机台。那各位，机台谁做？台积电做啊，还是台积电做？机台谁做？鸿海做啊。所以造就了一个状况，什么状况呢？台湾的经济体全世界排第21，对不对？可是台湾各位这2天我们的股市市值超过3兆美金，全世界排名第8。哇，已经冲进第8了。台积电的市值来到了1兆1600来到了1兆1160亿美金，折合台币34.7兆。各位，全世界第8大市值的公司。然后全世界现在所有的欧美的人说：“天哪，台积电好恐怖哦！它的现金水位比台湾政府还高，它的财务的管理比美国政府还更棒。”那现在这2天有个消息哈，他们说2奈米最新的一个报价，据传在3.3万到3.4万美金之间哦。但今天呢，台积电有出来澄清，但是各位，它澄清没有澄清价格。台积电说，我们做任何事情，我们不会趁机涨价。这个不是我们台积电做的，我们台积电要做的叫共荣共利，我们会把客户的利润放在最前面。但现在问题来了哈，总共有15家先进厂，现在在较量谁先卡单，包括了苹果，包括了 AMD， 包括联发科，台湾的联发科，包括高通等等的。据说苹果一开始出来的时候气势万钧，你们有多少我全包了，我不想要让我的敌对厂商先抢线，我这个机台我一定要先有，我一定要先有，我一定要先出。所以呢，2奈米未来这个非常的刺激哦，真的非常非常刺激。那为什么很刺激呢？原来库克这次吃到甜头了。来，佑启，我们来把故事讲给各位听哦。这次库克他们来到据传呐，那个时候在电话会议的时候，所有的人大家都在开会。库克说，今年手机备货帮我准备9100万只到9200万只。那个时候包括了鸿海，包括了很多的厂，做不做啊？不对呀，你怎么会下这么多？通常过去是下7800万只到8000万只而已啊，怎么会一口气拉到9000多万只呢？原来佑启，我跟你说，发生什么事呢？原来今年没有华为在旁边绑手绑脚了。所以那个时候各位，鸿海、富士康第一件事情到了郑州去之后，他们第一件事情要把人抠回来啊。那要把人抠回来，怎么抠？一时半刻要抠，怎么抠？很简单，寄出高额奖金。所以那个时候，包括了6888的奖金，包括了8888的奖金，包括了10888、10888的奖金都出来哦。简单的说，你回来上班，该给的工点都给，然后呢，你只要上满3个月，上满到半年，上到明年的春节过后，到时候时间点到，我们这些薪资奖金反退给你。所以现在呢，据传20万人哦，20万人。郑州厂20万人，他们就开出了所谓的返班奖金，就先开出来了。那为什么开出来了呢？原来他们苹果说，现在中国全力在拼 AI 啊，所以现在中国他们很特别哦。我们台湾的科技厂是我们自己去接单，然后接单完之后，我们就自己去做我们个人的生意，对不对？他们中国现在是所有的晶圆厂通在拼 AI 晶片，所以华为各位新晶片据传要等3个月到6个月，所以华为的新机要等到明年去了。那苹果没有华为新机的夹击之下，各位天下第一啊！
那天下第一的情况就是让鸿海的股价一直往上走嘛。好，这个故事我们先讲到这边，但另外一个故事更有趣了。为什么另外一个故事更有趣了呢？尤其我跟你说哈，台湾的外销订单呐、居然高达了600亿美金哦，这个是最旺的一个8月，年增是9.5%。可是我们就可以发现哦，从去年开始，台湾有 AI 开始往上走，到今年的上半年的一个资通讯，我们又赚了美国据传超过500亿的一个美金，今年又整个订单又持续往上，对不对？结果这2天李在明讲那个大实话，大家突然间发现了，原来我们没有拿钱给美国是对的。各位还记得吗？那个时候川普总统不是说吗？说谢谢日本的5000亿美金，也谢谢南韩的3500亿的一个美金。可是呢，在对美谈判当中的话，我们那个时候各位还记得吗？执政党还被骂嘛，还被骂说你看人家日本怎么做，韩国怎么做。结果呢，现在呢，李在明自己说哈，哎呦，各位你们有所不知啊，我如果韩国对美国投资了3500亿美金的话，南韩可能会出现金融危机，宛如1997年般的熔断局面。来，我把结构先跟各位说哈，原来各位南韩的口袋里面的钱比台湾少啊。南韩目前的一个整个外汇的一个存底是4096亿美金。那各位，如果拿了3500亿美金给整个美国之后，让美国自由使用，它会只剩下596亿的一个美金，连去阿拉伯买原油，连买天然气，整个各位押金都不够，押金都不够。所以呢，突然间李在明才说，哎呦，这个时候看看整个台湾的一个状况，南韩对于整个美国真的是让步让太多。好，我们做总结哈，台积电标出的一个天价，带出了细岛一起飞。相信很多人看了6期的节目，手上都有不少的一个台积电，但台股这一波往上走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这一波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。